想做很多人的话，那么你就要挑这种有特色的人，你随便挑一个三个月的，那么他本身就在康复的过程中了。不要一开始挑在最好，最好按理说超过一年，以前用一年是因为出于一种恢复体力不大的这样的持续性植物状态那种。那么有没有可能通过视听来制定一个非常个人化的视觉和听觉体验的方案，来促进这个唤醒他的从情感上和心理上来到进行唤醒？就是我们平时都有在用，都已经写在临床康复治疗里面。啊。那么这些东西，那么包括现在有一些成功的研究，这些都在做唤醒啊，也都在做。那么至于上升到一个场景，这个场景到底是跟生活、跟他原来的原本喜欢的东西更接近的这样一个东西，更有效果，还是再把它艺术化的，通过心理学的理论把它艺术化了以后，它更加的对它反应更强烈，可能是这是不是我们要研究的事情？对，这就是我们可能和我们做的不一样的。我熟悉的声音，或者然后他妈妈的声音，是吧？熟悉的，然后呢，什么艺术家的声音，是吧？就算是我剪辑出来了。你怎么能够说这个声音是不是它的物理面刺激变化产生的，是吧？发生因为你是艺术产生的。你说不是因为什么？物理量的变化。物理量的变化。你不会了，就遇到很多质疑。在我们遇到很多质疑，你就很就是很多弯路，就很麻烦。在我们医学领域里面，检测是统一的，尺是标准的，所以难道要做一个检测标准，做个性化是不可能。但是现在治疗越来越倾向于个体化，对，尤其是我觉得，所以就是你这个东西，我个人可能更看好以实际的价值看好康复训练。那这意思就是说，在不同人身上如果有相似的一个经验的话，那么它会有一个共同的神经编码。Do you hear me talking to you across the water, across the deep blue ocean under the open sky? Oh my baby, I'm trying. 或者是圣诞节礼物啊，都是一人一个，这里都好几个了。这是可嘛，他都喜欢。是啊，我知道。因为在这边，芭比要不要贵？所以第一个是真正的香港带过来的，其他的都是在买国内的这些，我给了他就算了。他知不知道？知道。心里有没有特别大的愿望？我要健身房之类的这样？没有，每天就是希望跟我们天天待在一块，时时刻刻一起玩，然后一起疯，一起笑的。你们一般都不太想想以后的是吧？因为像我们那些刚读书完那些。我们都聊的事情也没有那么远的，都是聊啊，明天去哪里，哪里好玩啊，哪里好多吃啊，那些就聊的都是这些。因为他是做了一些护理的，过来陪他，可不可以给他听这些声音，找一个护士配合？他说因为现在不在他们科了，所以他就管不了。他在他们科的话，就接下来会安排医生在那配合这些。是你的吗？要不要摸一下？指一下。妈咪呢？排第几？第二啊。爸爸呢？爸爸排第几啊？整好啲。爸排第几？第三。三十。整好啲啊。34。你要唔要啊？要唔要啊？在。要唔要啊？一点都不在。那你要？你也方便，你也要啊？哦。情感和个人这一类的，又是统一化的医学院来做的。
开始两个病人就是每一次病人可能去看共性化的试一下，或者是个性化的，我都自己会亲自来很多次。其实这个东西其实实验说起来是这么做，其实真的很多问题。比如这个星期，这个叶同学他现在感染，他发烧，他癫痫，他做手术，很多问题会影响到我们这个过程。刚才那个是横向比较，它有一个正常组和患者组，就目前是这样拟定的。但是患者组那个共性就是这样做，就是说共性的，拉几个正常人，找几个病人，对，我们都第一次见的，扫一次。那么回到正常的基线状态，还有一点比较轻的有刺激，然后再输管。对，就把它保持固定的一个程序时间，加起来可能二十来分钟。今天规定有，今天有规定讲这。就是那些就不用做了，因为本身有公认的那些东西就不用做，我就去选一些，再选一些公认的，因为我做的话就成本很高的，比如说这次我们做完这个修改好，下一次可能是刺激性欲和食欲。他是应该他的功能可能要靠训练啊康复啊来慢慢的重塑中枢神经的那个可塑性，慢慢的去替代他的功能。哎，马倩，我们通过一次扫的分析能不能看到就是刺激他的时候脑区有没有反应，还是要扫多次啊？只能说大概看完没什么特别意义，就是很多次我们才能确定确实是因为刺激他脑袋有了反应。这已经很多次了，只要有个刺激他都会有反应。不管正常人比，关键是你看你这个刺激是不是有它的特异性。其实就是做一个那个植物人唤醒的计划，然后是量身定做的，所以可能就需要知道视讯的一些他过往的一些生活状况。他这个兴趣从国中开始一直到什么时候都？国中开始到大学都是篮球呢，几乎是我们国家当时那个玉龙这些都想叫他去。哇，很厉害，是国手级。那是差不多国手级。在玩的时候。那在看的那部分，他去调整整个部分去做整理，就是世界各地跑，但去的主要是发达国家。然后他还有一个，你如果说要什么这种胜利的话，一定要去找他以前海军陆战队。就是准备回台湾以后在那边读书的，本来。对，他已经在台湾读幼儿园了。那是你啊，我妈妈房间。不喜欢家里乱，所以我们家真的就是这样。他要求很高，说我们两个不喜欢东西很乱或是很多，所以我们家里就看起来空空，我就喜欢看起来空空的。就比较休闲。我后来想到他微信圈唯一有可能发，就比如说公司什么招聘的那种，或是公司有什么讯息，不然他自己不太会发一些什么东西，他真的没有时间去做什么事，他就只能趁冷飞机的时候，然后他就会买一些这些东西。
从那个94年开始，从你怀孕的时候，自己有了也不知道，可能去问神婆还是什么的，嗯、那个人就说：“哎，你们家那个应该有了小孩了哦。”啊，然后他回来问我，我说不知道啊。嗯。然后我去医院去检查，嗯、就确实是有了。嗯。那时候我就好奇怪，我说怎么是？神婆先知道先才去检验，因为那时候、嗯、一直都没有嘛、嗯、就这样子了、嗯、好奇怪、哎、所以一发现他的时候已经是3个月了，唱歌这是跳舞的，对、嗯、中间就是美美了、嗯、这是院长、嗯、这个是小班的时候吧、啊、哈哈，好高的干嘛，是从来没觉太爱就担心、嗯，你看的地，嗯，来、啊、这个地呢吗？还有，你把它点亮好不好？来，我给你点亮。来，这个按一下，按一下，这里按一下。哦。没有了，哎。还是还可以亮，就很久了，还可以亮。对啊。最近的照片其实。2018年。嗯。是不是你啊？当然是他了。他都忘记了。好、哦，后面小心啊！加油啊！啊，赶紧快点，可以弄这个。加油，陪姐。加油。这个腿能站直了，之前都不能站直。哎，不错。哎呀，滑了滑。不。站直一点，站直一点。嗯，陪姐。望住佢哋，望住佢哋，赶紧陪。耶，咁啊。用啲地上。手指功，哇，好啊，好啊，你在开心是吧？靓仔靓女啊，他又做了面给你吃啊，做望住，香，系啦，香，只手要望住，香，系，香，出汗啦，收手汗啦，45 46 47系，数啊，齐倒数啊，48马上就到了，4950讲啊，讲你自己讲最后个数字啊，讲50吧，系啦。进来，欢迎欢迎欢迎，你好你好，醒咗啦系嘛？你好，你好。你好，你好，你好。呢個我哋曹部長，你好，叫做廣州市上善社會服務中心。上善係司法局下邊嗰個組織嚟嘅。哦，你好，你好。誒，心理專家嚟。哦，好啊，好啊，好啊。可以。嚇！佢係我花啦。係啊，佢想代表係多謝，多謝，多謝。多謝檢查。嗯。係咯，可以依個。他這筆款是現在全廣州市裡面檢查機關最多的一筆款。那你也就是說不用特別去觀察這個藝術在個體身上產生的精神經驗。我的意思是不用突出藝術兩字。那就普通的观察嘛，就是普通的观察里面能区别很多是吗？对。其实我觉得这里面有一个那个就是，当我们说很有意义的时候，其实是一个很模糊的感觉。但是当你问他说为什么很有意义，或者是你觉得它的意义是什么，
的时候，他可能才开始想仔细的。对。这样就比较有意思，可能每个行业会说出不同的方式。为什么又想进去开画了？刚才不是说要去吃饭吗？你煮一遍的这个。去看画了，吃饭完了还看，刚才有没有认真看？妈妈都拍下来给你看。看画。看多一次。多一次，啊。看。好。一、二、三，嘿嘿。加油哦！我可以哦，比上次站的稳很多了。他有点紧张，要不要他自己？嗯，但是脚可以落地了。可以了。欢迎各位教授还有老师的到来啊！然后做一些事情，我想说的就是，我不知道咱们要做的收效具体有多大，这个还需要老师的考证，但是。我们能保证的是我们在做这件事情，现在是刺激前对吧，对、啊、就是我记录五分钟，然后呢记录刺激状态、啊、就是你是第一个前节，对对对，然后第二个前节，待会儿得用个桌子放那个，得放那个他那个仪器，得放一个架，对对对对，所以共性化这部分呢，我们比较考虑的是把人当作动物看，拿着素材库，这样是为了避免那个治疗的时候病人产生一个视觉和听觉的疲倦，啊，就是当你很习惯以后，它就不够刺激了。哎，你再给我说一遍好吗？这两个不一样。啊，这个记录到的是血氧信号，它那个记录到的是脑电的信号。啊，我给两个房子，看得到。就是现在最好是每个点都变成蓝色。对。这个是在前面的。不要紧，是你前那么好的，接下来我们第一件拍品是来自本次义卖活动的特别单元“植物人视听唤醒”项目。此幅作品，由艺术家夏维伦于2016年创作的多面丙烯作品，名称叫《哎呦妈呀，太吓人了》。那么六千还有在跟进，那么六千，现在我们一号一拍。作品的现场报价是5000。
见过了是吧？见过，这都是他那个一手设计的，我们觉得这个挺好的。他有些就是觉得这个从这方面获取的触觉冲击力更强一些。其实就这样一个小型家庭影院。它就是个传统的一个治疗的方式，但是就是说以前大家都是比较粗糙的，没有优化过的，就是他把这块的精细化了。心理跟艺术我们两个一起讨论，然后做出影片。他断刺激的时候是连续踩的。就是对人类来说，就做艺术的人啊，对这个问题很关心，是吧？这个艺术是最根本的，就是最宝贵的一部分。所以在这个人上面，就是说能量和食欲的反应是要明显要强于这个心理刺激的。第二个应该能看出来，就是正常背驰的反应，心理刺激的反应很强烈。就是正式发表文章很谨慎，这是公开。对，你要负责任，你发出来你得负责任。对社会要负责，但是探索是的确要探索，是吧？有多方面的去探索，这个是需要。然后作为研究来说，这个条件也要就对。你不然那个你到底听看到没有？是不是在看？这个你都不清楚。就分析这个数据，这个很有意义。老的这个。跟艺术结合起来也有创新，但是，可能多做点事情，就是这个东西还是得就是你的样本量足够大，才能抽取出这些规律性的东西来。看到个小女孩，感觉好像是小时候的我，就是穿着那种公主裙啊，完了正在那儿玩水。这个过程就是我做完手术以后，那一个月，我几乎是半失忆状，半失忆半清醒的状态。坐上去的，你坐好一点。没事，不怕。把鞋脱掉也行。你们家里收拾的挺好的，坐着吧。看书。哦。是你看他左边也不好，右边。他右边不好。你的手还没什么事吧？他手边那些精细的动作还不行。因为我。瞧他还能做这个动作了，你试试来，这也能做这个。啊，我。那挺好的呀。你是不是训练特别用功？那我在他就是在他昏迷前要被动训练做得特别好。四个月的时候，我的手机突然就分享，因为在家的手机响，他就会拿着我说：“妈妈，你电话响了。”他对我的手机铃声特别敏感，然后就放给他听，他就有一种表情，很着急。我觉得这孩子他心里应该是知道，他感应到了。我始终认为他们这个昏迷的病人哈，他脑昏迷，但是我觉得心没。所以我觉得通过那个，我觉得给他听那个手机铃声的时候，那每天就会给他听他爱听的歌。他醒来以后还依然是音乐来唤醒他。他元旦的时候在学校，他就是那个骑马舞那个江南 style， 他不能看人家跳那个，爱笑嘛。然后9月6号那时候就趴他脸上了，也就逗他去搞怪那个，然后他就这样，哎，我觉得他有反应了。9月7号的时候就到走廊的时候，你在逗他的时候，就露出那种笑容。哎呀，我觉得他只要有第一次，肯定他会，接下来就会好起来的。
跟他说，好看就眨眼睛，他眨眼睛啊。好看就啊，好看就眨。都就很乖，很好带，好带嗯、不是很吵闹。对，比较大的一些挫折啊，就是我认为啊，第一个呢就是这个初中升高中，对他外形上可能会有一点不满意。对，一个学霸的课本，就是很热情，然后到后面就不太会看重这种事情。嗯，对，嗯。